兄弟们，沉浸式的拆松下的零嵌冰箱 W472，看一下里面到底有没有2个蒸发器，核心零配件到底怎么样？开拆。它这个每个上面都有个线要拔，是因为它上面有个灯带，这个跟其他的隔板还不一样。这个抽屉上面写了一个超声波加湿保鲜，我看一下。这里面是它的一个加湿盒，就是风冷冰箱确实容易比较干啊，特别是只有一个蒸发器的，在冷冻室、冷藏室的湿气很容易被抽到冷冻室，然后冻住，所以冷藏室就会越来越干，它的保湿效果就会变差。有了这个加湿模块啊，它的这个保鲜效果就会有明显的提升。我们继续拆。这个就是它自动制冰的模块了。水从这个地方加进去，冰块自动的从冷冻室这里掉出来，然后掉到这里面去。这种虽然比较方便啊，但是如果不能拆洗的话，也很容易脏。我看一下啊，它这个应该是可以的，没问题啊，这个全部是可以拆开。然后下面的这个制冰的这个模块呢，也是完全可以拿下来去清洗的，这样的话就好很多。打螺丝了。这里有线要拔。哎，这里还有个防水袋，挺良心的。OK， 可以取了。这个就取开了。见证奇迹的时候就要到了啊！我们都知道，零嵌冰箱啊，它基本上都是单蒸发器在冷冻室。然后冷藏室要制冷的话，就要靠中间这儿钻一个大孔，然后来输送冷气。这样的话就会导致冷藏室和冷冻室之间要相互串味儿，而且温度波动也比较大，湿度比较低，保鲜效果就比较差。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，它是不是双蒸发器，冷藏室有没有？哇，冷藏室竟然有蒸发器，难以置信啊！这是零嵌冰箱啊，它这个隔板中间也没有孔。我们现在看一下冷冻室有没有蒸发器啊？马上拆开了，好难拆啊！哎呦，冷冻室也是有的，没有问题。松下这款真的良心了，值得点赞。风扇我也拆开看了一下，它比一般的风扇外面多了一个防水保护壳，一般都是直接裸露在外面的。因为这个位置化霜的时候啊，它湿度比较高，容易腐蚀，所以呢有这个防水保护壳啊，它就会更安全和耐久啊。看压缩机，这个压缩机使用的是松下的最新款的 TKF 系列的压缩机。看一下电脑板啊，这个电脑板做工也非常的精细啊，而且捆扎也做得很好。芯片还是使用的是日本原装进口的，拆机确实找不到什么毛病啊，非常的用心，值得学习。而且这款机子的零嵌我觉得设计的比较好，你看它打开门后直接可以干到120度。很多零嵌其实打开门只有90度，这样拿取东西的话就不是很方便。能打到120度，在我看来才是真正的零嵌冰箱。打开门之后啊，它整个门体会往后退，这样的话你两边其实各留个4公分，能放进去冰箱就可以了。它整机的厚度呢也只有580毫米，就正常的零嵌是600毫米。如果说你忘了提前在墙里面预埋那个插座啊，你600毫米放进去它就会凸出来。那这样的话，它设计成580毫米啊，就会更人性化一点。整个冰箱使用的是这种带岩板的这种玻璃材质，整个看起来也非常的高级。松下核心的 Nano E 技术啊，这个冰箱也应用了。很多人不懂啊，这是什么技术？其实它的原理很简单，就它的机芯中啊有一个冷凝针，这个冷凝针啊可以去结合空气中的这种水分子啊，使它凝结成小水滴，然后通过高压放电啊，直接小水滴变成高活性的氢氧自由基的水雾。这些水雾在冰箱里面就可以去结合里面的细菌、异味、什么过敏原等等的有机物中的那些氢，然后从而变成水。那失去了氢的这些污染物啊，它就会失活分解。总体来说啊，这个冰箱双蒸发器、超声波加湿、最新款的 TKF 系列松下压缩机、风扇的防水保护、优秀的电脑板做工、可拆卸清洗的自动制冰盒、带 Nano E 功能、120度开门真零嵌等等，拆机的表现啊是真不错，面板的颜值也很高啊。要买真零嵌的朋友们啊，可以重点去考虑一下这款松下的 W472冰箱。